天呐，我要给水瓶颁个奖啊！真的是王者归来了。毕竟水瓶要渡的劫终于结束了啊！这段时间呢，我们水瓶被水火逆行啊，撞到失去了所有的行动力。而且在感情方面呢，我们水瓶也会跟对方处于一个不断在争吵的状态啊。但是接下来呢，我们水瓶宝宝的状态马上就要开始恢复了，而且在事业方面呢，还会有大量的好消息出现。所以我们更要将吸引力法则践行啊，付诸行动实现。第一张牌我觉得很棒啊！我们水瓶现在就是那种回过头来看的时候，发现身边的那个人就是那个对的人。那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悬着的心啊稍微先放下来一点了，毕竟我们水瓶对于另一半的契合度要求很高，想要找到最合适的人其实还是有点困难的。对于我们水瓶来说，话不投机半句都嫌多，如果两个人之间一点默契都没有啊，我们水瓶也不会说就想要深入了解彼此了。那在每一段感情里，水瓶一般都是充当着愿意付出的角色的，我们水瓶的爱是非常到位的啊。如果我们是真真切切的想和对方在一起的话，那水瓶就会想要把全世界最好的东西都塞给对方啊，就是愿意付出的那个人啊，就会更容易受伤，明白吧？这就会导致我们水瓶现在有一些迷茫了，想不通为什么呢？因为首先出现的这张权杖侍从牌会让我感觉我们水瓶一直都在等待，但是我们水瓶已经是尽力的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啊，不让坏情绪破坏这段感情，甚至我们水瓶还会担心自己的关系会打搅到对方的生活，因为侍从牌啊代表着不平等的关系出现。那在这段关系里，彼此付出的真心不对等啊，其实我们水瓶对于这个感情也没有十足的信心，总是在担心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小事来破坏这段感情。但是我们水瓶还是在逞强啊，表面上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但是心里面却害怕，就是怕啊就被爱情的漩涡卷进海底，就没有办法逃出来了。当感情发展到这个时候，水瓶就开始有点想退缩了。那接下来这张宝剑四就代表着我们水瓶是有在逃避的，因为两个人真的无法交流了啊，冷战也会因此产生。我们水瓶就会觉得比较难过啊，而且还很委屈。也许并不是因为对方不够爱，而是因为我们水瓶太过在意对方，才会对于感情当中的一些细微的小的地方非常敏感。但是对方根本就没有注意到啊，我们水瓶的小情绪。但是这并不代表说对方不爱我们水瓶啊。可是我们水瓶心里面也会因此有比较多的怨气和不满的，而且我们水瓶可能会觉得我们付出了这么多爱意，为什么你就不能像我爱你那样去爱我呢？啊！而且这张宝剑四是逆位的，这也在暗示说我们水瓶已经被对方伤害过不止一次了。但是我们还在坚持，因为我们并不想去放弃掉我们的这段感情。其实我们水瓶啊都快要变出内伤了，对吧？对方的不理会啊，让我们水瓶原本壮着胆子想对他说出的心里话又生生的咽了回去。后面这张隐士牌的出现代表我们水瓶已经是下定决心了啊，不能让自己再这么卑躬屈膝下去了。那要对这段感情下最后一道命令了。我们水瓶会觉得爱情应该是双向奔赴的，不应该是一个人的单方面付出。所以我们水瓶会害怕啊，在这段关系里我们因为太包容太忍让对方而慢慢迷失自我。明明我们水瓶之前都是会提醒自己的朋友不要爱得太满啊，不要为了不值得的人去掉眼泪啊，要多爱自己。可是我们水瓶现在怎么也变成这个样子了呢？是吧？其实当隐士牌出现的时候，豆瓣就表示着水瓶已经是手足无措了啊。我们水瓶会觉得这段感情像是独角戏一样，到头来只会感动了自己啊，甚至还觉得自己做得不够好，给对方带来了麻烦。现在水瓶看上去更像是这个隐士一样，隐居山林，把自己藏了起来。虽然我们水瓶看上去好像并不太需要别人的帮助，但是其实是很想有人能够关心和爱护自己的。包括说之前出现的这张宝剑四啊，它代表着我们水瓶对于自己的确是太过于苛刻了啊，还容易陷入到深深的自我内耗里面。可事实就是我们水瓶因为太爱了，所以会变得非常的敏感啊，还很容易被情绪所影响。而且我们还是一个想法很多却又喜欢否定自己的人。但是当我们水瓶的期待一次又一次的落空啊，对方也不能给出我们想要的答案的时候，水瓶就会有点想要破罐子破摔了啊。所以我能够感觉到我们水瓶其实不止一次想要放弃。那又是为什么我们水瓶的这段感情我们还一直在坚持呢？可能就是因为这个人啊，就是我能够感觉到我们水瓶是非常欣赏对方的闪光点的，甚至还会有一些小崇拜。但是两个人之间还是存在着距离的啊。那因为这张权杖骑士的出现，我会发现对方总是在往我们水瓶这边靠拢啊，想要让两个人之间的距离变小，但是我们水瓶又总是飘忽不定啊，这个会让对方有一点不耐烦。我们水瓶本身就是一个缺乏安全感的人，当骑士出现的时候，就能看得出来我们水瓶对于对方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啊，对方会有一种
没有你我真的是不能活了，我不能离开你的感觉。所以在这段感情里面，两个人都是非常纠结的，彼此一直都在不停的试探对方。那回到这张权杖手牌的时候，我感觉对方会想要回到现实，脚踏实地的谈一场可以持续发展的恋爱。所以两个人其实还是在拉扯啊，我们水瓶也在内耗，情绪非常的低落。对方看见我们水瓶这么的郁郁寡欢，这个也让他开始情绪低落。谁让他那么爱我们水瓶呢？对吧？就会感觉两个人可能很快都要撑不住，准备分开了。然而这张宝剑八的到来让我发现，对方对于我们水瓶可能真的不再抱有希望了，甚至会觉得和我们水瓶在一起已经没有任何意义。或许在对方的心目中啊，我们水瓶就是非常固执的啊，但是他也已经没有了力气啊，甚至说没有耐心再继续等下去了。那宝剑八会给我一种痛不欲生的感觉，就好像对方不想再和水瓶继续纠缠不清下去了啊，不想最后还落得个两败俱伤的下场。其实这并不代表着我们水瓶肯定能狠下心来，只是水瓶在很多时候都会口是心非啊。我会感觉现在两个人更像是在相互斗气啊，实际上谁也下定不了决心剪断这个纠缠。那接下来出现的这张权杖手牌啊，让我感觉双方的关系啊就发生了一些微妙的转变。比如说好像是变成了对方占据了上风，掌握住了这段感情的核心，毕竟它是一张手牌嘛，就会有一种对方想要反过来决定这段感情的感觉啊。那这张牌的出现也让我感觉到对方的心态逐渐平稳了啊，不会再跟我们水瓶赌气了。他的这张牌的沉稳度啊，也让对方觉得不如就让他随风去吧啊。对方是一个很爱面子的人，他也想不去受影响的拥有属于自己的生活，所以大家最后应该会慢慢的都看淡了吧啊。我们水瓶真的就是事情发生之后才慢慢反应过来，最后出现的这张宝剑二啊，就会让我感觉到水瓶似乎是一直都是在逃避的，但其实我们水瓶还是会对对方啊突然的心动，也还是会被对方的一言一行所影响。所以在这张宝剑二里可以看得出来，我们水瓶表面上是想要逃避的感觉，但实际上内心在翻江倒海。这份感情就是两个人内心戏都太丰富了。但是最后的结局啊，我会觉得我们水瓶并没有输啊，但是对方也并没有赢，两个人之间的交集还在继续，彼此呢也已经习惯了。水瓶就算是把这段感情故事讲到腻，可是最后都还是会难以释怀。所以相爱的两个人就千万不要去比谁更能忍，也不要觉得向对方吐露心声是件很丢脸的事情。也许双方都只是单纯的想听那一句我爱你而已。